喂，怎么了？喂，晨晨，你睡了吗？还没呢，你呢？怎么还没睡？我在你家楼下。怎么刚分开就来了？ 不休息来做什么？想想你了。啊！你要做什么？为什么又不好好穿鞋？你不知道地上很凉吗？那你一会儿给我捂捂。光着脚冷了吧？ 给暖暖，不用，我跟你开玩笑的。说吧，这么晚来这干嘛？我就是觉得咱俩在一起以后，有点不真实，像做梦一样。你没有在做梦，阿爹，我们真实的在一起了。那我前面跟你发消息说晚安，你都没有回我。我刚刚在洗澡，没有看见。但是我确实很久没有可以说晚安的人。 所以还不太习惯，不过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我可以每天都跟你说晚安。晚安。还不走？怎么，想要晚安吻啊？阿颠，不能太贪心啊。 很晚了，快回去吧。到了发信息。嗯，好。那抱抱总可以吧？阿爹<天>。嗯。明天陪我去看心理医生吧。好。明早等我。我回去了。 酒。<music> 阿爹，你把你面前的纸飞机摘下来。对不起，为了我，你受了很多伤。 希望你以后不要再为我受伤了。谢谢你，出现在我的世界里，保护了我很多次。阿爹，你说过，我们是一类人，身上都带着刺，都孤独、疏离，渴望被爱、被温暖。那如果，如果你还没有放弃我的话，我现在拔掉身上所有的刺。 拥抱你，还来得及吗，阿爹？这个冬天，我们相互取暖，好吗，阿爹？我喜欢你。 上一回就会索取的更多。既然选择了你，那余生我便会毫无保留的宠你。